金贤珠的父亲是跆拳道馆长，从小受到武术熏陶的金贤珠以李小龙为偶像，但他一直恪守规矩，从不和人打架。1978年，他和父亲搬到江南，就读正文高中倒数第一的班级。这个班霸凌同学的现象屡见不鲜，他的同桌韩再福还偷偷贩卖色情杂志，连老师也毫不留情地对学生大打出手。一天上课，韩再福塞给他一本色情杂志，让他代为保管。恰巧教官来搜查违禁物，这本色情杂志让金贤珠百口莫辩，也一并被抓到走廊体罚。为了和隔壁班的校霸车宗勋抗衡，金贤珠作为替补走上篮球场，和同学金佑植搭档扳回分数，两人从此成了朋友。第二天在车上，金贤珠第二次看到他暗恋的女校学生江恩珠，他被痞子学长捉弄，金贤珠上前找学长好言相劝，学长却粗暴地反过来想教训他。佑植和韩再福也加入战局，但对方人多，三人便趁着骚乱拉着金恩珠下车逃跑。他们打跑了追来的学长，带江恩珠去他们常去的饭馆吃饭。告别时，佑植花心思转得快，丢下伙伴跑去送江恩珠回家。第二天，学长来他们班堵了个正着，金贤珠和佑植被抓到学长班上，最后两人和学长们大打出手，佑植母亲出面才把事情压下来。吃饭时，金贤珠别扭地问起佑植和江恩珠的进展，得知江恩珠拒绝了他，金贤珠心里松了口气。他悄悄去女校看他，被江恩珠认出来，两人一起坐车回家。由于下大雨，金贤珠把自己的伞给了江恩珠，自己淋着雨，心里还是窃喜不已。隔天上课，佑植偷抢了韩再福的色情杂志，被老师当场没收，还摔了佑植几巴掌。佑植落井下石供出韩再福，让韩再福怀恨在心。金贤珠劝佑植道歉，佑植心里不屑，他把金贤珠借给江恩珠的伞还给他。面对困惑的金贤珠，佑植说自己耍了点苦肉计追到了他。看着两人秀恩爱，金贤珠心里苦涩。他半夜去饭馆吃梦食，向老板娘倾诉，老板娘深闺寂寞诱惑他，但金贤珠正处于失恋中，哪有心思。后来金贤珠撞见他们俩分手，江恩珠破天荒等金贤珠放学，拉他去喝酒，请他帮忙转交佑植的钢笔。金贤珠决定把握机会，写信给江恩珠常常收听的电台，向他告白。过了几天，金贤珠还钢笔给佑植，佑植辱骂江恩珠是荡妇。金贤珠终于情绪爆发，和他扭打在一起。他独自在天台包撒时，听到江恩珠通过电台给自己的回信，金贤珠冲动地去找他，约他一起旅行。而韩再福投奔车宗勋后，和佑植的关系越发剑拔弩张。他对佑植忍耐已久，最后走极端，想往佑植身上泼硫酸，被佑植痛扁了一顿。他只好搬来车宗勋做靠山，在屋顶约架，佑植没能打得过他，被金贤珠扶回来。他觉得自尊受到践踏，离家出走。金贤珠听说江恩珠和他私奔了，冒雨来到他家门口求证，没能等到他。他失落地回到家，父亲又因他成绩严重下降，和他大吵一架。金贤珠越来越觉得这所高中、这个生活、现实的一切都令人厌恶。车宗勋的霸凌愈发严重，还对金贤珠出言挑衅。金贤珠刻苦训练自己，只为有朝一日能狠狠报复车宗勋。他终于等到机会，对车宗勋下挑战书。金贤珠用双节棍一棍子敲在他头上，和他的人马杀得满眼猩红，血流不止。金贤珠在同学们敬畏的目光中缓缓走回来，面对大呼小叫的老师，他砸碎学校玻璃窗，大吼：“去他妈的所有韩国学校！”他退了学，1年后才听说江恩珠的下落，但两人的重逢也止于一声问候，回不到从前了。这或许就是青春的美好，对生活里那些丑恶的烦心事，还尚有魄力，发出那一声振聋发聩的咆哮。